本期来做线条小狗立体书第5页，转盘魔术贴机关。上面的配件可以摘下来互换位置，平移抽拉机关，还有4宫格机关。现在来做转盘魔术贴机关。找到这张图纸，把这2个剪下来。这部分是用刻刀刻下来的，觉得难刻可以直接剪掉，这一部分就不要了。在中间刻半径为1厘米的圆，先画后用刻刀刻下来，小心不要刻到手。准备半径为2厘米的圆，小圆是1厘米，上下左右剪4条线，剪的时候可以超过小圆一点点，上下这样对折一下，把它从背后穿进来。这是能够转动的，在上下和中间涂少量胶水，把这个贴在正中间。找到这张 8K 内页，在背面的中间和两边涂少量胶水，贴在内页居中位置。从封面布料里找到这个袋子，先把白色小的魔术贴撕下来，贴在玩偶背面，再撕下透明的，贴在自己想贴的位置上。转盘是可以转动的，转不动的话，扒拉看一下是不是胶水涂多粘住了。平移抽拉机关能贴3张3寸照。准备以上尺寸卡子，按照黑线划出折痕，跟着我对折一下，折成这样的一个形状，在1厘米处涂上胶水，对折粘贴，修下圆角会更精致。其他也是一样的操作，把长条穿进来，上下往里折，长条的上半部分涂少量胶水，胶水不要涂太多。这个卡片穿进来往下折，长条上半部分涂上少量胶水，穿进蓝色机关中间粘贴。另一个长条也是一样的操作，穿进来，上下往里折，长条上面涂上少量的胶水。最后一个卡片穿起来，接着在长条上半部分涂胶，穿进来，等胶水干，随便准备一个长条修圆角，一部分涂上胶水，把它贴在这个背后，等胶水干之后就可以拉动了。拉不动的话，扒拉看是不是长条胶水涂多了，导致卡片粘住了。机关的底部涂胶，粘贴在内页上。4宫格机关能贴8张3寸照，留白裁剪。准备以上尺寸卡子，按照虚线划出折痕，对折，修下圆角会更精致。其他几个卡片也是一样的操作，15×17卡尺也修一下4个圆角，这边是15，这边是17，涂胶粘贴，在中间刻一道有宽度的缝隙，只要不是特别窄就行。刻好就是这样，任意剪一个长条，跟着我对折一下，折成这样的形状，把它从后面穿进来。这些随便剪一个，还有这4个也剪下来，在两边涂上少量胶水，卡片贴上去，卡片背后涂上胶水，按照自己的审美装饰一下。这个是可以拉动的，拉不动的话，扒拉看一下是不是胶水涂都粘住了，在机关左右两边涂胶，贴在内页上。